男人似乎并不是唯一喜欢举重的人。如今，您很可能会在健身房、深蹲、卧推和硬拉中看到女性。女子举重运动现在已经非常成熟，我们认为这很棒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为女性编制了这些锻炼程序，以帮助她们进行健身之旅。多年前，如果你走进健身房，通常会看到一个满是男人的举重室和一个满是女人的有氧运动室。通常建议女性远离重量，因为人们错误地认为举重会使她们变成笨重的母兽。随着研究的进行以及尝试开始盛行，人们发现作为一名女性，举重不会让你一夜之间增加50磅的肌肉。事实上，人们发现阻力训练比仅通过有氧运动可以提供更匀称、更曲线、更苗条、更明确的体格。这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们将研究让女性变得强壮和健美的5天锻炼计划。如果你是一个想要变得更大、更强壮、更健美的女性，下面的历程是完美的。阻力训练，也称为力量训练，是任何健身计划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尤其是对上半身而言。而且，尽管有些人可能会告诉你，它不会让你拥有巨大的、超大的、隆起的肌肉。事实上，定期锻炼手臂、背部、胸部和肩部的肌肉对于保持上半身强壮并赋予肌肉轮廓至关重要。如果您是女性，力量训练的好处远远超出了健美、明确的肌肉。根据 Rebecca Miller M.S.C.S.C.S. NASM-CPT Iron Fit Performance 的创始人，增强上半身的力量不仅可以使日常任务更容易执行，而且还有助于防止骨质疏松症和改善姿势。最好的部分是，您可以在舒适的家中进行阻力训练。为了帮助您开始锻炼上半身，我们收集了一些您可以随时随地使用基本设备进行的最佳练习。入门在家进行力量训练非常简单。
您需要的设备包括运动垫几个不同强度的阻力带2到3组重量不同的哑铃。先热身为锻炼做好身体准备的最简单、最有效的方法是先进行热身运动，以增加血液循环，并针对将要锻炼的肌肉进行锻炼。对于上身锻炼，这可能意味着做手臂圈、风车、手臂摆动和脊柱旋转。此外，进行轻微的有氧运动，例如原地步行或慢跑，可以提高您的心率并使血液流动。根据美国运动委员会的数据，完全热身平均需要8到12分钟。热身后，您可以开始专注于手臂、背部、胸部和肩部的特定锻炼。手臂练习1：哑铃弯举目标；2投机站立或坐着，双手各拿一个哑铃，双臂放在身体两侧，双脚分开与肩同宽。保持肘部靠近躯干并旋转哑铃，使手掌朝向身体。这是你的起始位置。深吸一口气，当你呼气时，在收缩2头肌的同时向上卷曲重量，在卷曲的顶部暂停，然后降低到起始位置，重复10到15次，进行2到3组。2弓3头肌回扣目标，3头肌双手各持一个哑铃站立，掌心相对。保持膝盖稍微弯曲，保持脊柱挺直，腰部向前绞接，使躯干几乎与地板平行。调动你的核心力量，保持头部与脊柱成一直线，上臂靠近身体，前臂向前弯曲。呼气时，保持上臂不动。同时通过向后推动前臂并使用弓3头肌来伸直肘部。暂停，然后吸气并返回起始位置，重复10到15次，进行2到3组。3弓3头肌屈身坐在坚固的椅子上，将双臂放在身体两侧，双脚平放在地板上。将手掌朝下放在臀部旁边，抓住座椅的前部，抓住座椅，将身体从椅子上移开。膝盖应该稍微弯曲，你的臀部应该悬停在地板上。你的手臂应该完全伸展，支撑你的体重。吸气并降低身体，直到肘部形成90度角。在底部停顿，呼气，然后将你的身体向上推到起始位置，在顶部挤压你的3头肌。重复10到15次，进行2到3组。目标：背部弓2头肌，弓3头肌和肩膀双臂伸直站立，与胸同高。双手紧紧握住阻力带，使阻力带与地面平行。保持双臂伸